对得起这四年当中的努力吧，最起码能够划出来自己训练的水平90%，然后在上场的时候可能有很多祖国人民为你加油。我觉得真的不是自己来去完成的这套鞋，然后可能今天的勾手四周比最好状态的时候使用的力量还要小，就觉得不可思议，就感觉有人抱着你在空中这种转。我来说划的不仅仅是一套节目，划的是自己啊，我也希望有很好的这种动力，能够在后天的自由滑当中有很好的表现。